今天来吃口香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秀出来哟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巧克力勺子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骰子糖。Kitty 猫巧克力。汉堡糖。曲蛋。里边有贴画。还有一个糖果。还有一个小戒指。炫彩刀糖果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